大家好，我是楚轩。今天呢，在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在虚拟机里安装这个Windows 8系统。首先咱们新建一个虚拟机，新建虚拟机的时候就说咱们只要选择那个标准就推荐就行了。下一步选择最后一个，我以后再安装操作系统盘。下一步选择 Win8，这个位置呢就是大家自己选了，选择自己就是说硬盘上位置比较大一点的盘吧。然后下一步，它推荐的是60个G 硬盘，咱们就按照这个60G 硬盘就行，不用管它了。然后下面选择的是这个虚拟磁盘拆分成多个文件。下一步，咱们这个就是说安装 Win8呢，首先呢，咱们把这个软驱给去掉，这有一个软驱驱动器，咱得先把它给删除。第二步呢，就是说咱把这个光盘景象给它装上，确定。然后呢，因为咱们这个就是说在那个虚拟机里安装，而且就是在相当于本地的那个安装，咱们用的是光盘嘛，所以咱们得设置一下它这个是光盘启动。虚拟机这一块有一个启动的 BIOS 设置里面，咱们直接到 BAOT 里面把这个就是移动上下鼠标键，上下方向键移到这个 CD 这块，然后按键盘上那个加号，把它移到最上面，然后按那个方向键的左右键移到这块，然后你点确定就行，再点一下确定，这样呢就是以那个光盘来启动。现在呢就等于说进入了这个 Win8系统的就是安装界面了。咱们现在开始操作。下一步，我现在安装。它这要一个 Win8的序列号，其实你这个从网上随便一搜就能搜到这个。我就是随便搜了一个，然后我就输入进来。大家在输入的时候，因为就是说你现在是在虚拟系统里，所以你键盘上的灯一定不要让它就是说键盘灯亮了，你才能就是在这里面输入2747P 9 WNWWMD 6JFHRC 36HFPKV。我看看下一步2747P 9WNWWMD 我这块输错一个号码 MD。看，这就允许咱们继续安装了，因为它这序列号在网上一搜挺好找的。然后这块呢，咱们就要选择自定义安装高级这块。这个盘呢，就是说，如果说是你不想分的话，也可以直接下一步。如果说你想分区的话，你选中它，然后选择这个驱动记忆高级，然后再新建。你这个首先就是新建以后，它这个 Win8系统呢会有一个就是说，那个系统专门有一个就是说系统的一个装载的系统盘吧，它还不是那个什么，就是说不是你安装还不相当于 C 盘。我给大家做下演示吧，我应用一下，确定。你看大家就可以看见，它有个系统保留的，相当于我刚才那输的35000那个，就是说相当于系统分区，就是它保留的一块儿。然后这两个就是说是我的那个 C 盘和 D 盘了，我把这个盘再给它新建一下，再应用一下，这个你就不用再输入那个什么了，它那个大小了。然后咱们选择这个2分区，相当于咱们的 C 盘，你选中它，然后下一步
系统就会相应的会安到这个盘，它就是等于是 C 盘。如果说是你要不分区的话，直接去刚才那个选中刚才那个盘，60个 G，直接下一步，它也不会就是说出现刚才那个问题，它就直接是跳到现在这个正在安装文件这个界面了就。这个文件这个安装可能需要是那个耗点时间，中间的时候咱们什么也不用管，一直等到它这个就是说要安装的文件安装到100%的时候，后面才会跳出就是说让咱们就是说输入的一些就像比如说电脑名啊、用户名的使用者的用户名还有密码这些。现在就是已经96%了。刚才我就说，刚才屏幕录像我暂停了一下，就绕过这个，就是说安装的是中间的长时间了。它安装到100%了。这个重启你就不用管它了，就是说，让它自动重启就行，你什么也不用设置它。这个得稍微等一会儿，大家不要一看前面，哎呦黑屏了，就哪儿不对了，立马要停了。其实大家不用担心，稍微等一下。正在准备设备了。这个 Win8安起来还是真是有点稍微慢哦。这回就让你输入电脑名儿，我这个随便输入一个吧，one，然后是下一步，剩下的这些那个什么，我就使用快速设置，用户名儿
离强吧。然后咱们输入密码，别忘了按键盘上把键盘灯亮了，你才能输入数字键盘。提示，这就完成了，相当于咱们现在这个 Win8已经是安装完成。它这会有一个，就是说现在就是说电脑，给你介绍一个，就是说怎么使用这个 Win8。我感觉这有点繁琐，而且它这个是必须让你看的。只能是稍微耐心的你看一看吧。这就是现在是 Win8的就是正常启动界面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说，我想看看，就是说咱们像使用 Win7一样使用这个，我得点这个桌面，这有一个桌面，我点它进来。我给它最大化一下。这个有没有过去熟悉的感觉？咱们那个鼠标放在右上角，它就会出来告诉，就是说这些东西，开始设备设置，又回到这个界面来。